希望把它本来有好多个东西帮我切割成同一栏，一直往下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本来是没有的，这个往下，这边是本来没有的，我必须怎么样把它切割，并且放在这边来，也就是这些资料，第一栏的资料切割到 G 栏，好 ，OK。第二个呢，要切到下一个页面，下一个工作表，做什么呢？就是可以哈，按下一个按钮之后，它可以自动帮我全部跑完，并且算出什么它的总笔数。这个就是我的选项，这个就是我的总笔数，应该知道嘛？反正它 up 打勾之后嘛，哈，那一定会有笔数。那 Google 它已经帮你做好了、啊，可是问题你当漏下也是有就没有这个东西啊，你变成你要重新来做过，所以呢，最好是啊旁边有个图表，这个图表就是当这个有变化的时候，它这个图表会改变。那我这边的话就是这样，按一下这个按钮，做一次给各位看 ，demo 一下给各位看，做完之后的话呢，它马上就呈现出来。但是你会发现哈、哦，它有个缺点，跑完马上，所以。刚刚讲的第一个、哦、同学看到哎，老师这个好像太快了，没有那种、哦、那个开讲的 feel 有没有，所以你有没有可以帮我弄个感觉有那个开讲的感觉，因为太快了对、哦、所以后来我就想嗯，对、哦、诶好像有这个功能，所以我就找了一下、哦、这个 application 物件里面它有一个，我把字稍微放大一下，工具选项里面的撰写风格我把它稍微改成12号字吧、哦，里面的话呢 ，application 我再把它注解掉，我把它取消掉哈、哦。application 里面哈、哦、有一个方法叫做 wait， 那你要知道 application 里面能做什么，不能做什么哦。其实很简单嘛，你游标放在 application 上面哈、哦，按 F1， 它就会帮你怎么样跳到 application 物件里面。那其实如果你将来哈、哦、要了解一个物件能做什么，不能做什么。其实答案都在说明档里面，它有秀出来就是可以做，它没有秀出来就是不能做了，所以它能做什么不能做什么都非常清楚、哦、那其实呢，如果你要了解一个物件的话，主要就两个重点，一个物件里面、哦、它能做什么不能做什么，就是一个叫属性跟方法。那所谓的属性、哦、指的就是说呢，它相关的一些内容，比如说外观、大小，一些相关的数据值啊等等的哈、哦，也许外观、值等等的相关的啦哈、哦。然后呢，方法的话指的是什么？就是它能做什么？比如说像这个 wait 应该也是它的方法。那如果你按 F1 它没出现哦，你还可以讲 Ctrl C， 把这个哈、哦、这边放下来贴上吧哈、哦，这边有个搜寻嘛，你也可以搜寻一下。application 哈，哎，有没有 application 出来？那 application 物件就会跳出来。application， 哎，这边啊，把我找这个 application 的属性，application 物件，那这边有个 application， 那你找一下 application 物件哈，这里面有个 application 物件。那如果说你想要了解哈一个物件包含什么的话，其实它里面都会有一个所谓的物件成员，找到或者你这边打 application 物件吧哈。它有个物件成员，里面的话就会包含什么最重要的哦。以后如果你无论哪一个物件，它都一定有两个东西，一个叫方法，能做什么，就在这里。那其中哈、哦、有没有？哎，我是怎么找到的？其实你会发现哦，这里面有一个叫 wait， 最下面这个。那这是什么意思呢？暂停执行聚集，到一特定时间可继续执行。OK。所以很简单嘛，对啊，里面的话还有什么呢？比如说常用的话 ，run 是应该是执行吧，哈、哦，还有 send key， 哎，传送按键哦，所以模拟按键可不可以啊，哈、哦、，on key 的话 ，on time 有没有？到一个特定时间去执行，哎，有没有？所以如果我说你要做什么事啦，反正哈、哦，你就把这边稍微看一下啦，但不用死背，但是至少说，哎，哦，原来 application 有，那 application 指的是什么？就是 Excel 本身啦。Excel 里可以就是最大的这个东西 application， 然后它里面有哪些属性呢？它里面有哪些属性就包含这些啦，包含就是说，它可以做的事情，包含这些。那比较常用的话，大概就是比如说 application， 这边有一个叫 displays alert 吧 ，displays alert 这个也蛮常用到哈。什么叫 displays alert 哈？如果执行聚集的时候，它会跳出提醒。
比如说是否删除，常常你比如说删除一个工作表，它就跳出是否删除。那可是问题，你要批示删除某一些，也许你有100个工作表，它会跳出100次，怎么办？你就 displace learn 哈，把它改为关掉，关掉就是 force 的意思。它 true 就是会开启。所谓的 display 是显示嘛 ，learn 就是那个跳出的那个对话方块啊。如果你不要的话，你就把它等于 force 就可以了。这个后面也会蛮常用到。还有像什么，蛮常用到像，你不要让，因为有时候 聚集或 VBA 执行的时候，画面切换的时候，切别的工作会闪动，有没有？那如果你要把那个闪动的效果关掉的话，在这边有一个叫什么 screen， 有个叫 screen updating。SC 吧，这个所谓 screen updating 有没有，就是不要让 Excel 它的那个萤幕更新功能开启。那如果你把它改为 force 的话，以后画面就不会一直闪一直闪，因为有时候你多个工作表切来切去的话，它就会一直闪动，可能后面会遇到。那你如果不希望它画面闪动的话，你就把它的这个属性关掉就好了。好，所以以后如果你要把这些东西就是一个物件全部都了解的话，主要就是两个东西，一个就是它的属性跟它的方法。 OK， 好，那其中的话我刚刚讲 wait 就是等待每现在的时间加上 0.1 秒。那当然这个时间 我有 去调过了，你如果要快一点，那你就在 数字调小，如果你要慢一点，比如说 0.5 秒好了，或者这样子好了， 0.5 秒 OK。 好，那假设我今天就是跑一下，然后停个 0.5 秒，然后就让它跑跑看， OK， 要把它执行了。这边我按钮已经加上去了，这个时候的话呢，它会先怎么样，先帮我把旧的资料给清除，然后再去跑。那每 0.5 秒呢，它会帮我看一下这个，先这个先让它清除一下 ，OK， 好，重新跑过，好，有没有？它就有这个效果， 0.5 秒，它就不会像刚刚有没有一下子就全部跑完了 ，OK。那当然你可能想说，老师，那这样有还是太快了，你要希望慢一点的话，那你可以怎么样？一样嘛，把这个改成 0.7、0.8， 甚至改成1的话呢，就是一秒钟了 ，OK， 应该是吧？等于是它的 second， 这个 second 函数。现在的时间去抓 second 函数，等待多久的意思啦，然后呢，我们就是也是把它清除，然后一秒钟，不过还是很快OK， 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是最后的 demo 啦，所以我们需要花几个地方，今天大家就把这一题跟各位讲完，应该就花蛮多时，所以一个题目说真的，要讲的详细就没有时间，但是讲得太快，你就怕你们听不懂，所以这有时候难点。不过我还是会尽可能的，把那个最重要的部分来跟各位讲一下。那因为，很多问题，其实你要一次变成这样子，可能对同学来说太困难了。所以呢，以后你遇到问题，请记住，先做切割，就是问题，你不要把它全部看成一。你把它拆开来看的话，其实问题就变简单了。但是如果你看哇，这个这样子就觉得好像很难耶，对不对？这怎么做哇，头痛了。但是如果你把它拆解开来的话，事情就变简单了，所以有些时候没有困难的事情，就怕你太急躁了。所以呢，第一件事情请记住，先把一件事情拆开来看。比如所以两个人吵架，你会发现都没有交集，两个好像讲的都一样的事情，但是实际上两个都讲不一样的事情，因为他们把那个事情变得看起来是这样，那所以把它拆解开，也许两个要快要吵架的时候先坐下来，我们慢慢来讲，一个一个慢慢讲，或许他们就可以找到交集了。好，所以我们第一个怎么讲呢？第一个切过来，我需要做什么事情呢？一，先把这边资料先，也许先清空了，先你们等一下下载的那个档案，这个一定是没有，这边是空的。那我要怎么样把这些资料一个带过来？这边有四个带下来，
所以哈，我们程式部分的话，第一个就是说，哎，如何切割把它放过来？那当然，第一个就是说呢，我需要哈跑一个回圈。那回圈在前面的课程有讲过 ，for i 等于第二到这个的最下面，所以 for i 哈等于二到 range 也许是第二的最下面，这个好像就我们也讲过了哈。第二的话呢，接下来就什么？把这个抓过来，抓过来之后做什么？先判断一下，到也不用判断，先把它切割。那特别注意哈、哦，我如果说要切割哦，像主要第一个不用切，第一个其实没差，第一个直接带过来就好。但是如果像第二个，它有总共有复选题，有四个答案，那特别注意就是说，它中间哈、哦、固定都是用逗点做分割，所以刚好哈、哦。在那个这边几个总共三个答案。那在 VBA 里面哈、哦、有一个函数，它叫 split， 这个 split 哈、哦，它需要跟你要两个东西，第一个你的字串在哪里，第二个你要依据什么做切割。但是它切割完之后，比如像这样的切割完一二三，它必须要丢给什么一个阵列去接收。也就帮你切割完之后，它 return 给你就是一个阵列啦。那个阵列你要有个地方给它放，好，所以呢，我会给它一个变数啦。这个变数我自己取的一个名称。那再来的话做什么？丢到一个阵列之后呢，你再把这个阵列做切割，再分别怎么样？丢到这边来不就好了？丢到这边，哎，丢这个三个嘛，一二三，就把它丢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啊，再换下一个，再往下丢。好、哦、啊，这个部分的话啊，程式该如何撰写？其实程式不难哈、哦，没几行，应该我讲过，你们应该都看得懂了。我们来看一下哈、哦、，OK， 开发人员 Visual Basic， 程式非常的简短，就只有这么。我想第一个啦 ，J 等于二哈，这个意思就是指的什么？这个 J 哈、哦，指的就是说呢，我将来呢要放在。居然的什么列 ？OK， 那初始值一定是第二列吧？所以这个是这个 J， 我印象中应该是这个 J 指的是我要放在居然的第几列 ？OK， 第一个，所以我会多一个这个 J 哈、哦，当成是那个分割之后的初始值。For i 等于二到 range D4， 这个应该写过很多遍了哈，应该都会写了哈。但是前面多了一个东西，序词一。点，为什么呢？特别注意哦，序词一，当然你也可以写成序词，这边哦可以用双引号，然后把 VBA 入门班这边哦加上去。你可以给数字，也可以给文字。那不过因为只有两个啦，所以我用数字比较快哈、哦。那主要原因是因为将来哈、哦、我的按钮会在这里。那你如果在这里如果没有多一个序词一的话，他会不知道说哦到底你这个地方。指的是哪一个工作表，所以将来跨工作表的应用的话，一定要在 range 前面多一个什么呢？它的序词名称。再来的话呢，利用这个 split， 这个 split 指的就是我刚刚讲那个切割的函数，然后这个函数是 VBA 里面函数，所以你打一个 VBA 啦，其实 VBA 点下去有一个 split 了，就是意思就是说在 VBA 这个最大的物件里面呢，它会有就在函数库里面呢，它会有叫 split。的一个函数，这个 split 函数、啊、主要做什么用途呢？主要就是说你给我一个你要切割的东西，所以我就把那个抓到的第一个抓到哪一个，也许现在是先抓这个吧，丢过来、哦、然后要切割什么，切割逗点，对不对？所以你把逗点加，所以两个东西切割完之后，它会先丢到这个 AR， 那这个 AR 是我自己取的名称啦，你叫 A 也可以，叫 B 也可以啦，反正一般习惯是用那个 array 吧，哈、哦，那、啊、我就简称叫 AR，OK、okay, 哈、哦，也没电了。那个哈、哦，嗯，再来就是哈、哦、for each， 特别注意这个地方哈、哦，主要是切割 ，OK， 切割就是说，因为你放过去啊，假如说第一个是没差了哈、哦，第二个的话呢哈、哦，会有三个嘛，我刚刚讲三个。那你要怎么切割？这边也叫 for each。以后的话，一般切割阵列的话，会用到蛮多用 for each 的叙述。
那 for each 是什么意思啊？顾名思义嘛， for each 是每一个。for each 哦，那这边有个 cell， 这个也是我自己取的一个变数名称啊，这个也是自己取的哈、哦。这个 cell 不见得叫 cell， 你叫 c 也可以。也就是说呢 ，in a 就是比如说假设哈、哦，我今天这个东西有三个对不对啊？切割完之后变这样子，那、啊、它会放在哪里呢？它会先放在这边，放在这个对不对哈？那它里面变成是有三个东西，那你是不是应该一个一个把它抓过来？抓过来之后放哪里呢？先抓这一个，放哪里？放这边，有没有？放在这边来，这个放在下面，这个放在一个一个啦。所以 for each 的意思是什么？逐一个，逐个的意思，逐个哈。所以 for each cell 第一个 cell 一定是抓这个函数进阶应用，有没有 ？in ar， 所以是抓过来啊，抓过来之后放在哪里呢？放在特别重要。他是先丢给他第一个，丢给他第一个之后的话呢，要丢到 G 栏，好，所以这边有个什么啊 ？G 这边不有个 J 对不对 ？J 指的我讲过啊，有没有？就是 J 指的就是 G 栏的第几列嘛？那我丢一个过来之后，哎，那、啊、是不是下面 J 要换下一列？所以呢 ，J 加一是怎么样？就是把那个位置再往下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啊，一样一定都是在 G 栏，所以一直往下。底下会多这个，这个刚刚讲过了 ，application 点位置几秒钟 ，OK， 等待几秒钟哈，然后 next 换下一个，那它一定是换下一个之后的话呢，会再去抓下一个，下一个就抓什么 VBA 解说，哎，要换下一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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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程式就写完，啊就应该懂那意思吧？所以先抓这个之后的话，它不是 for each 抓完之后换下一个，啊下一个就换这一个，哦啊就一二三。再换下一个，再换下一个，啊，这样子的话呢，就可以把里面所有的有没有逗号的部分，就一个一个怎么样塞到下面了。所以我们来看哦，我这边 demo 给各位看，这个按 F 8 j 预设值等于2哈、哦，这个拉过来一点点好了，哦，啊，其实将来写作的习惯也是这样的，反正你也不要急，慢一点没关系，宁可慢。啊、因为我有时候上课、哦、没办法那么慢，所以我会先直接秀啦，因为你说慢慢打给你们看也可以，可是可能要耗到太多时间、啊、我就直接把你可能比较不懂的部分跟你讲、哦、最重要找时间实做，第二个找时间从头再做过一遍，如果可以那恭喜你，以后怎么写就对，而且这已经是最精简的，你看 你随便拿一本书啦，解同样的问题，保证程式码多一倍、多两倍、多三倍，一堆东西。哦、OK， 那这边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里它一定是抓到最下面一列，那把这个结果放到这边往下，然后呢再来就是切割，切割之后的话 array 哈、哦，那当然你现在游标放这里，它没有显示出来，所以你可以按右键哈、哦，按选取它按右键，这边有个叫新增监看室，以后如果有阵列的话。你可以在中断模式把它用那个新增监看室就可以看到里面的东西了，那各位可以看到、哦、它切割之后、哦、因为第一个是只有一个，所以它就把它放过来、哦、因为第一个是什么函数进阶应用嘛，所以第一个切过来然后就放过去了，加一个然后等待一秒，我看等待一秒先不要，不然它会 等个一秒钟、哦、先把它停一下，单引号 next 换下一个，下一个之后的话呢又切割了，换下一个，那下这个已经丢过来哈，啊再下一个，啊下一个的话呢，你可以把它展开来，因为它有三个，有没有发现？那你会发现这个 array 哈，这个很厉害哦，反正它不管有几个啦，反正你丢给我，我就自动帮你分割，你给我两个我就两个，你给我三个就三个，所以哈，你看 VBA 这个地方很有弹性的，其他的语言哈，有叫 Java 或者是 C 哈，它就死板板的，而且要宣告啊 ，VBA 最厉害的地方。完全不用宣告，像 Java 像 C C Sharp 那些你如果没有宣告它就不给你 run 了，就停住了。那你会发现 VBA 的好处，它刚好符合大数据，因为大数据就多变嘛。啊，多变的时候，如果你用这么严谨的语言来写，你会昏倒。为什么？因为常常要改程式啊。哎，我要宣告多大？哦，宣告错了什么？再改大一点，再改大一点。啊 ，VBA 不用哦，它预设就给你最大了。反正你给我多多，那你想说，那这样会不会很浪费记忆体？会，
是绝对会。可是哈、哦，现在记忆体随便都是八 G、十六 G 的，它用多少？可了不起给你用几 mega 好了，根本毫无感觉啦。哦，那以前为什么用这个？因为以前的记忆体很小啦，所以会斤斤计较，或者是你是用在那种比较小型的装置，它里面 RAM 都很小，那你当然要斤斤计较。可是如果你现在用电脑，没差啦 OK， 所以这个地方跑下来，哦，加一加一，哎、啊，往下走有没有？要不然再切下一个，它每一个都帮你切啊，切开来之后的话呢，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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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，就是一二三分别放到一二三，有没有？啊，再换下一个，哎，再抓一个了。所以这个时候的话呢，它又帮你再抓下一个，下一个是这个，有四个，四个就帮你再往下放。OK， 所以呢，利用这样的方式的话，哈，直接按个执行好了，因为后面应该是差不多执行，全部帮你跑完了。程式几行？没几行哦，就是这么几行而已。OK， 好，所以第一个如何做那个复选题的切割？哎，那切割完之后呢？好，第一个问题解决了。第二个问题呢，我们要怎么样把这个笔数哈也算出来？其实非常简单，后面这个就不需要用那个 VBA 了，为什么？用 CONIF 就可以了。OK， 这里的话，我想各位先试一下哈，把那个我刚刚讲那一题啊，先下载下来哈，练习看看。它又没电了，乖。好。没有，是充电电池。哦。那没充吧？有没有充饱？对。有，满的，OK，谢谢。